一个从不出门的老宅男是怎么度过一天的。他每天早晨都拿着双拐从后院出发，穿过种了绣球花和爬满小壁虎的绿色小道，向忙着采蜜的蜜蜂和甲虫打个招呼，对不熟悉的蛾子也会驻足观赏。他边观察青蛙如何跳跃，边逗逗水缸里的金鱼，伴着院子里的白毛小憩和树上的小螳螂感叹自然，还被地上蚂蚁的搬家追踪。最终他绕了一圈回到了起点。池子真远，加油哦！绕了一大圈的熊鼓手一再出发，很快就到了池边。这池子是他30年挖出的，虽小却有乾坤。他缓缓坐下，轻轻摇了摇手，立刻几条青鱼游来。接着这位画坛大师老仙人开始抽旱烟，周围的野草变成森林，虫子变成野兽，高地当作小山，低处当沟壑，仿佛在其中遨游，乐在其中。正当熊鼓手一观鱼之际，一个中年男人带着东西来访。他说自己从信州来，想请老师写个温泉酒店的招牌。秀子说她丈夫只写心头好的字，看来这位客人今天难免失望回。话虽这么说，但见那男人不停的汗珠掉落，他还是站起来去打听了一下。得知这男子从信州来后，熊鼓手异常的点头同意了。闲居房内的朋友都说他今天真走运，老师不晓得已经有新干线，还以为他是好几天几夜才抵达此地。在大家的注目之下，那男人满脸通红的拿出了一块上好的柏木，跟老师说自家店叫云水馆。熊鼓手一点头，提笔静默，一气呵成的书写。但随着他挥毫，对面男士的脸色也变了，最初是惊喜，到最后一笔只剩惊讶。原本空无一物，何必扬尘呢？众人安慰他，既如此。男人带着笑脸，抱着空牌子离开了。跟客人道别后，熊鼓手一直接走到院子，铺了草席，躺下开始午休。凉风吹动树叶，声声入耳，真舒服。午休时喝茶，小保姆又请他帮忙写门牌，上一块又被人拿走了。熊鼓手一奇怪地问，门牌也能值钱吗？显然他还不知道自己的字有多值钱。快到中午时，两位男士带着一大堆器材来访问。藤田是熊鼓手一的徒弟，每天这时都会来拍摄记录师傅每个动作。今天他特地带来助手鹿岛，想让年轻人开阔眼界。但鹿岛一坐下就喷起了驱虫剂，藤田立刻制止了他，直言不适合这里就走人吧。鹿岛尴尬地笑了一下，只能心里默默祈求时间快点过去。藤田已经拍了熊鼓手一大半年了，为此他还特地画了个院子的鸟瞰图。这时鹿岛问他图上的号码是啥意思，藤田说那些是熊鼓老师常坐的地方。木桶、倾斜的树上，还有倒下的花盆。他说着就拿出相机开始拍了。两个人从院子前面拍到侧面，最后默默地回到了起点继续拍。这时熊鼓手一直是静静的观察，手里拿着捡来的石头，目不转睛。当鹿岛开始觉得困的时候，熊鼓手一又去看旁边的蚂蚁，还说最近他发现了一个秘密。原来蚂蚁跑步是先迈开左二腿。他叫藤田过来近距离看看，藤田怎么瞪眼睛都看不清楚。这时熊鼓手一让旁边的鹿岛也来试试，鹿岛一看马上说太快了，看不清。老人就让他们安静下来，再细看一下。三人在凉风中就这么过了个下午。邻居陆续来串门，老人家渐渐变得热闹，大家在客厅里闲聊些家庭琐事。电视里正好播出熊鼓手一的采访节目，大家都目不转睛的观看。但熊鼓手一却对此毫不感兴趣，他一直在认真玩弄手中那枚10日元硬币。电视上说这位艺术大师30年未出过门，但小保姆却称有个游泳教练似乎见过阿守在附近散步。邻居大叔也说自己见过阿守骑单车，对此老人只是微笑不语，拿着拐杖又走去院子里溜达了。他熟门熟路走到门口，深呼一口气就迈开了步子。熊鼓手一走得越来越轻松，心想外头的世界也没什么大不了。谁知道下一秒就在路上遇到一个小女孩。见到陌生人，熊鼓手一愣了一下，然后飞快地像只螳螂般跑回家。院子里老人坐在凳子上大口喘气，有点害怕。他从口袋里掏出烟斗，点燃后深吸一口，这才平静下来。待在家里确实省事。午饭熊鼓家吃的是咖喱面条。这时电话铃突然响了，秀子快步去接电话。一会儿她回头看向丈夫，说国家打算授予你文化勋章。熊鼓手一淡淡回了一句不要，他认为接了勋章肯定会有许多人来访。秀子听后轻轻点头，立马就拒绝了那个荣誉。电话挂后，对方工作人员还傻眼了，熊鼓家里蹭饭的人都震惊了。饭后小保姆去上了游泳课，秀子奶奶在院子里浇着花。怕虫子的鹿岛跑去看院子里的蚂蚁，他觉得蚂蚁太快看不太清。藤田和熊鼓手一在客厅玩相机，看着老师对相机情有独钟，藤田觉得好玩，忙拍了几张。
熊谷守一也模仿他按下快门。时间在两人轮流拍照中不知不觉过去了。回城时，陆导还意犹未尽：“我明天还可以来吗？那明天穿长裤来吧。”傍晚时分，两个男人来访。水岛住在对面的公寓里，最近这一带多了许多标语，说他们的公寓影响了熊谷守一。水岛希望他们能出来澄清这些谣言。可秀子弹，新兴公寓一旦建好，他们家的院子就没阳光了。那里住着很多植物和小虫，都是她丈夫特别珍视的朋友们。水岛先生真受不了这些闲话，决定亲自去跟那些人说清楚。就在这时候，岩谷终于忍不住，站起来问洗手间在哪，然后就跑了过去。一开门就碰到了熊谷守一。见到熊谷守一，岩谷特别激动，然后他说有个东西想请老师看看。说完就跑回去拿了一个画卷，拿出一张画着彩色圆圈的草图。岩谷说这是他儿子画的台风。熊谷守一接过画认真观察，然后沉默良久。岩谷说如果他儿子是天才，那家里就得重新考虑教育方式，不能就这么浪费掉一个画画天才。话音未落，熊谷守一就切断了他的遐想。这话很拙劣。他接着说画得太好，将来进步空间就小了。拙劣也是画的一环。水岛和岩谷离开后，熊谷守一回去池边继续抽着烟，秀子有时也会过来陪他坐坐。这时他突然提出想把池子填掉，如果公寓建成了的话，这个角落是院子里唯一能享受到阳光的地方。这时之前离开的岩谷又回来了。熊谷守一跟他说起了自己打算抹平池子的计划，最终两人达成了一笔交易。岩谷答应帮忙用土填池子，老人则将池子里的青鱼送给他为儿子陵墓。吃过晚饭后，熊谷守一出来院子里休息。这时一个手持提灯的男人忽然从池子那头走来。男人说那个水池已经连到了宇宙，现在是他们一起探险的绝佳时机。边说边为熊谷守一准备行李和帽子，只等老人答应，他们就能立刻出发。但熊谷守一表示他想留在这里，对他而言这院子已足够广阔，他若离开，秀子一个人会非常辛苦。提灯鱼听后只是点头，然后走回池子里去了。晚风清凉，吹动檐下风铃，将熊谷守一从梦中惊醒。他正坐在椅子上，手中还握着早晨捡的石头。秀子为他泡了壶茶，边阅读边陪他下棋，轻松地将这个棋盲击得溃不成军。这时熊谷守一忽然问秀子，如果人生能重来，他是否还会选择回到这里呢？秀子立刻回答说不行。太累了吗？我多少次都愿意。第二天一早，填过的池子里长出新芽了。保姆发现家门口的门牌又丢了，藤田和鹿岛又来帮老师拍照了。熊谷守一在院子里抽着烟，好像周围变化都影响不了他。熊谷守一的院子不太大，但老人天天都在那找到新欢。你的世界大小，取决于你有多爱他。孤僻的人如何才能过好一生？临近夏天，他一个人来到河边的作坊，找了个乌贼切割的工作。初次上班，小山觉得挺简单，但社长告诉他不用急，这活简单，但也挺枯燥，所以多人觉得无聊就辞职了。如果小山能坚持的话，可能会有升职加薪的机会。下班后，小山来到河边的公寓，这是工厂社长推荐的。房东南小姐是个清瘦的短发女士，简单介绍了房子后就走了。初夏的闷热让人黏糊糊的。南小姐走后，小山急忙洗了个澡。洗完澡，他从冰箱拿了盒牛奶，把满满一杯带到窗边，一口喝光。冷冷的酒让他紧绷的神经稍微缓解了些，但紧接着门外的敲门声却让小山的心突然紧张起来。他匆忙穿上衣服跑去应门，门外站着一个有点油腻的中年大叔，自称是隔壁邻居岛田，说是家里的热水器坏了，已经几天没洗澡了，去澡堂太贵了，想来你家借个浴缸泡澡，还是让我去澡堂好。话音刚落，岛田便想闯进浴室，好在小山反应快，把他推了出去。他还没大方到让不熟的人来家用浴缸。小山忙完第二天一回家，却突然得知父亲去世的噩耗。对于安定下来的他来说，这无疑是个沉重的打击。小山整夜思索，却仍未弄清楚，他自出生至今明明和那个男人见面不多，为何收账的差事偏偏落到他头上？小山正躺在床边发呆，这时好邻居岛田又来了，确认小山还在后，他拿来一些院子里的蔬果放进屋里。待怪叔走后，小山才转身拿起地上的黄瓜大口吃起来。咀嚼间他感觉还活着。几天后，他拿到了乌贼厂的第一笔周薪。社长笑着给他新工衣，说他没看错人。拿薪水的小山去小超市买了点东西，紧接着急忙回家做饭。大米仔细洗2回后倒掉水，加入刚好的自来水。趁电饭锅煮饭的时间，小山泡了个热水澡。泡澡后照例喝杯牛奶。他拿着饭勺在电饭煲前踱步，米饭刚好熟时，他迅速搅拌，然后盛了一大碗。
尝第一口米饭，小山差点感动的哭了。这是他第2次觉得活着真不错。小山正吃饭呢，邻居岛田拿着一篮子水果过来了。小山感激地说了声谢谢，岛田却说不用谢，直接说借用下浴缸如何。说完便开始脱鞋，趁小山还没回过神来就冲进浴室。人情往来拗不过呀。这次小山又没能拒绝。周末时，他被岛田叫去修剪院子的菜。岛田说他崇尚极简主义，所以经济上过得很拮据。许多人老是将极简主义和一无所有混淆，其实两者大相径庭。我可是有自己的想法的。谁知小山却说穷成这样了，有思想修不了热水器啊。岛田赶忙扯开话题，开始谈蔬菜。那边的黄瓜切片蘸蛋黄酱，味道真不错。修剪院子后，我们俩泡了个澡。岛田笑着说，小山泡澡后喝牛奶就像小孩子。小山嘀咕着让他以后不要再抢着先泡澡，但下一秒他就被桌上的黄瓜征服了。咸香的蛋黄酱和爽口的黄瓜片，小山一尝就欲罢不能。岛田说这就是普通人的幸福，像这样认真寻找每个幸福瞬间，即使生活清贫也能坚持下去。听了岛田的话，小山终于放下了戒心。说着说着，他忽然提起了他爸爸。小山说他4岁时父母就离了婚，所以他对爸爸几乎没什么记忆。现在福利部门的人让他去取父亲的骨灰，处理骨灰要办葬礼、买墓地，这些开销不小。小山认为这些并不是他应承担的责任，不过岛田认为不能这样拖延。不管他父亲生前如何，他的生命也不能就这样被忽视。在怪叔亲切的劝解下，小山终于搭上了去社会福利科的电车。社会福利处的工作人员告诉他，上个月他们在小山父亲家中发现了他的遗体，经过检查后已经为他办理了火化。戴眼镜的小哥一边说着话，一边熟练地打开了骨灰盒，向小山展示了保存完好的喉结。回到河边的须臾公寓，小山付了房租。房东南小姐看见他时略显惊讶，笑言按时交租的人真稀少，递给小山一块奶糖作为奖励，因为他准时付了房租。小山咬着糖，随手将包装纸折成千纸鹤，轻放在父亲骨灰盒旁边。第一天晚上与父亲同住，小山辗转难眠，他心烦意乱地翻找了父亲的遗物，意外发现了一部手机，连着好几天打了同一个号码。因难以入睡，小山走到外面的电话亭，拨回了那个号码。时间就在每日的重复中缓缓流逝，小山感觉自己的生活已无新意。上班时，乌贼厂的社长边装货边激励他；下班后遇到房东南小姐，自己吃完雪糕闲聊一阵后，回家时小山看到隔壁父子在乘凉，他点了点头，正要进门，门口却发现一张墓碑广告。隔壁男人说人终有一死，提前准备，到时就不慌了。看到小山一脸困惑，男人说他卖墓碑的，笑着问小山要不要一块。小山勉强说不用，赶紧回家做饭。刚做饭，岛田就凭香味来蹭热水澡了，甚至把啤酒色进小山的冰箱。吃饭时，岛田提起骨灰应该好好供起来，小山瞥了他一眼，接着说自己买不起墓地。那晚小山又做了噩梦，惊醒后他抓起父亲的骨灰盒，决定冲进厕所，打算直接倒进马桶冲掉，但举起盒子时犹豫了。最终他抱着骨灰盒跑到河边，正当他决定要倒掉骨灰时，突然背后出现了一位大师。他记得这位是小刚，岛田的朋友。果不其然，岛田第2天就顺着味道找来，指责小山乱倒骨灰是违法的，但如果把骨灰弄得更细些，再把灰扬起来就不算违法了。岛田这么说后哼了一声，接着夸道真香，边说边叫过来洗衣服的小山，原来是卖墓碑的父子在吃寿喜烧。遭遇这事，岛田自然不客气，叫小山快拿碗和鸡蛋。小山看了岛田一眼，头也不回就走了。滚烫的牛肉裹着滑蛋，小山一吃眼泪就流出来，果然无耻之人最快乐。岛田说这不对，沟口先生，你房租拖了半年了，怎么突然有钱吃寿喜烧了？沟口有点失落地说他们好不容易卖掉一个高级墓碑，买主是住山上大宅的女士。沟口说到这边自嘲地笑了笑，问他们能相信吗？这个将近200万日元的墓碑是给一只小狗的。岛田听完只好尴尬地笑。这时候南小姐闻香找来串门，看到寿喜烧，她立刻让女儿拿筷子和鸡蛋，然后自然坐下来蹭饭。午饭简单温馨，大家说笑声中吃得汗流浃背。饭后加代和沟口的儿子杨一去牵山羊，小山感觉饱了就去散步，走着走着被音乐吸引到河边，那是杨一和戴头套的小刚大师在家具上演奏，小山就坐在旁边静静地听了场音乐会，真棒，是巴赫的。盛夏将至，天气愈发炎热，即便屋内吹着风扇，小山汗如雨下。正在切黄瓜的岛田提到，他10岁那年父亲去世了，之后他还有了一个儿子，但现在儿子也已经去世了。小山一听愣了一下，
但还没来得及多问，岛田已经笑着说只是开玩笑。午饭后，岛田带着小山去山里的寺庙消暑纳凉。岛田告诉小山不用拘束，这里属于小刚大师的地界。坐到檐下后，小刚还端来了茶。小山点点头，感谢之后便一饮而尽，内心的烦躁因清茶入肚而渐渐平息了许多。岛田让小山仔细听，这里的蝉鸣声好像比别处更响亮。夏日的雨说下就下，不一会就绵绵密密地下着，雨水滴在屋檐上串成一串串。这时岛田忽然冲进雨里狂舞一阵。这番充满感情的演出后，他提议小山雨停后去喝杯酒。小山笑着应了。晚上他们三人在城里喝完酒后准备回家。岛田对着路边的垃圾桶呕吐不止，一边吐一边说着对不起。小刚大师看见这情况，走过去拍了拍他的后背，然后背着他回家了。次日早晨，小山多做了几道菜，但吃饭时却觉得缺了点什么，想了一阵子才意识到岛田没来。于是小山跑到院子告诉岛田饭已经好了。没得到回应，他才返回屋里自顾自地开始吃饭。吃完后，小山走到院子准备帮邻居岛田干点农活，但岛田突然透露他打听到小山曾有案底，询问他进去的原因是什么。小山静默了片刻，然后说是因诈骗就去工作了。小山在乌贼场机械似的切割乌贼，望着那些被自己割下的乌贼眼睛，他突然感到恶心想吐。午休时候，社长找到了去外面透气的小山，他劝小山暂时不要辞职，现在如果辞职简直是回到起点。他看过不少刚出狱的人，失业后闲逛无所事事，小山只要别想太多，坚持下去，总能挺过来的。这是老板的指示。小山下班后走进电话亭，再次拨通了父亲的手机。他选择了生命热线的号码，通话接通，他询问接线员这是否是自残者临终前的求救电话。接线员小姐确认，许多人确实会打来，他们会探寻生命的意义，有时也会问些其他的问题，比如可不可以将去世的宠物猫埋在院子里，还有小孩子询问人死后的疑问，那灵魂会去哪儿呢？这时小山忽然问灵魂去哪儿了。电话那头的接线员回忆小时候偶尔会看见金鱼在天上游，他当时以为真的是金鱼，现在他觉得那应该是灵魂。晚上小山回家躺着，想到灵魂化成金鱼辗转难眠。这时一阵强烈的摇晃把他吵醒了，小山被吓得马上坐了起来。他在屋里来回走动，像个没头的苍蝇，直到桌上的骨灰盒掉地上，他这才平静下来。这时候屋子也停止了震动，小山无奈地叹气，拿起洗手台边的空烟乌贼罐，小心地将父亲的骨灰装进去。第二天，小山去找社会福利部门的工作人员，问他父亲到底是怎么死的。眼镜小哥表示这种可能性不能排除。这时他问小山是否愿意去他父亲生前的住所看看。两人于是来到了一排民房前。小哥提到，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我见过很多人临终的情形，孤独致死的人死前大多都是面朝着大门的方向，而一般自杀的人大多是面朝屋内的。但是小山的父亲并不属于这两种情况，他被发现时正坐在窗户旁，旁边的桌子上还有没喝完的牛奶。人人心中都有那么一个难以放下的人。那天南小姐带女儿来扫墓，是给因癌症去世的丈夫。在回程的出租车上，司机提起树葬还不错，说这样的仪式实际上是为了安慰活着的人。司机大叔说他过去是做烟花的，自从妻子去世后，他每天都会抹点妻子的骨灰，最后将磨成粉末的骨灰盒爆竹制成巨大烟花，一口气射往天空。这是他妻子生前的愿望，也是他独特的悼念方式。小山回到公寓正好看见南小姐的女儿在台阶上哭，他走过去一问，原来是家带的金鱼挂了。这时售卖墓碑的刚回来，沟口父子目睹了这一幕。作为家带唯一的伙伴，杨毅主动请缨带他来到往常弹奏巴赫的那里，为小金鱼找了块免费的墓地办了葬礼。沟口说小金鱼会飘向天空，他有个好友小时候就能看见天上有金鱼游来游去，长大了他坚信那是灵魂，就在这家具堆旁的。手机突然响了，杨一赶快跑过去接，然后指着远处的天空，大家一起爬上小山坡，看到一个外星人的形状，风筝在半空飘飞。旁边的加代急忙抓起电话线甩了起来。小山本来沮丧，看到这心情顿时好多了。果然小孩的世界最有意思。晚上小山洗了个热水澡后，就在他差点睡着时，岛田走进来。岛田拉扯了一会儿，最终对小山说，他觉得自己很笨，之前也被骗过好多次，所以一听到别人对小山的闲言碎语就害怕了。经过这几天的思考，他发现有像小山这样的邻居实在是太好了。小山，当岛田终于见到小山，舒了口气，他满满的盛了一碗白饭，接着拿起一坛烟乌贼到桌边，忍不住大口吃了起来，但一打开坛子就吓了一跳。小山，大事不好，咸鱼全成灰了。那晚河边下了大雨，岛田蜷缩在房角不断发抖，
小山告诉他，治恐惧的办法就是倒背期的乘法表。小时候妈妈不在时，晚上害怕的睡不着，就是借助背诵乘法表挺过的。台风过后，世界似乎焕然一新。小山拿着父亲骨灰到河边，小心倒在报纸上细细敲碎。路过的女房东来打了声招呼，还拿起了一些骨灰看了看。小山觉得奇怪，问他不害怕吗？蓝小姐轻松说不怕呢，这些东西原来也是人啊。这时小山忽然坦言他以前犯过错，高中时放学后妈妈给了他2万日元，然后他就从他的生活中消失了。后来他听说有份不错的工作，便去尝试，谁知道竟然搞得自己进了监狱。出狱后他就搬到了这间公寓，旁边还住着一个特别厚脸皮的古怪大叔，老是跑来借用浴室蹭饭吃。但自从和岛田在一起后，他逐渐学会了微笑。小山很害怕，觉得像他这样毫无意义的活着的人不应该有笑容。说着说着就哭了。给你爸爸办个葬礼吧。最终小山采纳了女房东的建议，决定为父亲办一个丧事。那天傍晚，在小刚大师的带领下，一些邻居们一起参与了送葬乐队，缓缓沿河行走。小山把父亲的骨灰向天空撒去，这部探讨生死的电影就此落幕。人生不过一瞬间，不过春夏秋冬，不过一碗香喷喷的白米饭，不过洗澡后喝的一杯冷牛奶。小山在剧中不断探求一个问题：人生究竟值不值得？到最后他也没找到答案，但此时答案已无关紧要。生命的意义在每个细节里隐藏，我们能做的只是珍惜那些简单而幸福的时刻。生活的皱褶永远无法完全展平，但每个瞬间都让我们更亲近彼此。一个男人倒霉至极，他刚贷款添了一把1800万日元的大提琴，乐队开完演出就宣告解散。昔日的梦想现成了包袱，承受不了失败的大悟干脆卖掉了琴，然后带着妻子搬回了乡下老家。幸运的是，他很快找到了新工作，社长待人接物很好，见面不到5秒就给了大悟50万日元的月薪，还能享受每日现金日结。大悟虽然有点迟钝，但很聪明，马上表示违法的活儿能多拿钱。没想到老板一指他身后，3具棺材说是装尸体的活，简单说就是把尸体放入棺材里。他语气轻松自如，边说边递过来今天的2万日元。大悟手里感受着那温热的薪水，想拒绝，话到嘴边却说不出来，他实在是太需要这钱了。领了工资，大悟直奔超市，买了顶级牛里脊来涮火锅。老公找到工作，妻子超高兴，但当他询问工作内容，大悟结结巴巴说和一些仪式挂钩。不久，大悟迎来了作为入殓师的首次挑战，社长要拓展业务，决定为公司制作一条宣传视频，并安排大悟演一个角色。尽管社长反复向他保证这部视频不会公开播出，躺下时才恍然大悟，内心却难以平静。更难受的是剃须过程，社长还把泡沫弄进他的鼻子里，最终他忍不住打了个喷嚏，脸上不幸染上了色彩。无法得到工伤赔偿的他垂头丧气回家，不想一回家就被妻子看到脸上的伤，他只好随便编个理由应付过去，心里偷偷萌生了换工作的想法。但在大悟付诸实践前，他终于迎来了第一次实践机会。顾客是一位独居老太太，在家躺了2周才被邻居发现并报警。一开门，大悟立刻闻到一阵刺鼻的臭气，他勉强忍受不适，跟社长一起进了屋，脚下不料踩到了一个烂透的香蕉。这一幕让大悟胃里翻腾不已。老板不在乎他是新手，揭开老太太身上的被子，然后叫大悟来帮忙抬脚，你得抓紧点。最后大悟一边呕一边做完，人生中第一次收官工作。回公司时他脸色苍白，眼神呆滞，直到老板给他今天的工资，他这才松了口气。老板笑着叫他大悟，这种反应很正常。今天就先回去，明天早些来。他边说边去浇花了。大悟拿着钱犹豫不决。回家前，大悟去了儿时常去的澡堂洗澡，他洗得痛快，用完1整块香皂。洗完后他感觉焕然一新。离开时，大悟偶遇儿时好友山下，这澡堂是山下家开的。山下的妈妈看到大悟很高兴，笑着嘱他空了常来玩，真是牛啊。这晚上大悟辗转难眠，他感觉这一切都是命中注定的，是因为自己未能在母亲临终时陪在她身边。想到这，大悟起床走到书房，他拿出一把旧时用过的大提琴，简单的修了修琴弦，便开始拉起来。可能只有琴声浮起时，他的内心才能稍感宁静。大悟回忆起小时候也在这个房子，看到爸妈满怀期待地看着他演奏，想起全家一起去泡澡的场景，以及那个月光洒满的夜晚在河边捡石头。爸爸给他的那块石头现在正静静地放在桌上，但他怎么也想不起爸爸的脸了。第二天，大悟去河边放松。每年这个时候，鱼都会逆流而上回源头产卵。一位路人大叔和他打了个招呼，大悟转过头来，
发现是澡堂的烧火大叔。聊了几句后，大叔也在桥上停下脚步。这时大悟感叹鱼的一生真是苦，努力上游，最终还是难逃一死。大叔却说他们只是想回原处。大悟还没来得及深思，社长驾车经过桥边，还叫他一起去吃饭。果真世上无免费午餐。吃完饭，大悟就被带去干活。男主稍显恼怒，说他们迟到5分钟。社长只好一再低头道歉。这次大悟没出手，只是观看。佐佐木社长小心地揭开遗体的面部，接着小心给他换衣、化妆、整容，整个过程静悄悄的，但社长做得非常细致。不多时，遗体恢复了生前的神采。就在盖棺之前，一直沉默的男主人突然上前，跪在妻子遗体旁，轻抚她的脸庞，哭得泣不成声。离开时，他叫住了众人，真心赠礼，并为之前的冒失致歉。晚上，大悟和妻子一同去了浴室，毕竟他之前承诺燕子阿姨要经常来。泡澡时，大悟又碰见了那位大叔。大叔提到自己在这儿泡了将近50年，这澡堂用的是地下水烧水，经常泡对皮肤有益。他笑言这是全球最佳的澡堂。洗完澡出来，外面开始飘雪。大悟和妻子拥抱着回家。酒馆里，他们边喝酒边聊天。他突然感觉这种平静的日子能一直持续就好。可好景不长，这天刚下班的大悟路上碰见了童年好友。山下一脸难受的把他带到一旁，说明大悟干危险工作的消息已经传出去了。大悟听后急忙回家。他最害怕的事还是发生了。这时，妻子正难以置信地盯着电视，屏幕上正放着大悟做特技的宣传片。大悟有点生气地问他，为什么要随便翻自己的抽屉？但妻子却质问大悟，做这种工作难道不觉得丢人吗？谁料一句随口的话，竟让大悟长久压抑的情绪终于爆发。他认为人总要面对死亡，生老病死很常见嘛。但气愤的妻子此刻哪能听进他的道理。妻子走了，大悟突然不知所措。犹豫再三，他决定找社长提辞职。没想到社长一见面就递给他筷子，还叫他坐下一起吃早餐。社长从炭炉上夹起河豚鱼子递给大悟，告诉他烤过再蘸点盐味道极佳。而大悟却只顾盯着社长背后的照片。社长说那是他已故的妻子，他多年前病逝了，夫妻有一方先去世很正常。他依然记得自己曾将妻子打扮得非常美丽来送别，这是他人生中第一次送人最后一程。后来他开始从事那关工作。社长话一说完，就咬了口烤好的鱼子，感慨地说这也是种体验呢。他认为这工作并不奇怪。看着社长吃得很香，大悟也就不再迟疑，他也拿起面前的鱼子咬了一口，咸鲜又软糯，一下子就抓住了他的味蕾。不顾嘴里的滚烫，大悟迅速把手上的鱼子全塞进嘴里，最后依依不舍地舔了舔手指。至于一开始的目的，早已忘得一干二净。日子依旧每天慢慢过，大悟做起工作来越来越得心应手。那天他去内关，社长忽然问大悟要不要试试。大悟望了社长一眼，轻轻点头。他接下来有序地整理遗体的面容，随后解开衣物开始清洁身体。擦着擦着，大悟突然觉得有点不对劲。他平静地向社长报告遇到了问题。不服气的社长拿过大悟递的毛巾，亲自试着擦了擦，确实发现异样，果不其然有些问题。然后他走向家人，说等会儿换衣服还得化妆，不知道是要化男生妆还是女生妆，是为男孩还是女孩化妆呢？最终大悟为他化了一个精致的女装。在家人的哭声中，遗体被放入棺木。临走前，孩子的父亲顿悟了，自体检出问题以来，那孩子经常去外头斗殴，结果出事了。他们作为父母后悔已经来不及。今天见到儿子笑脸，做爸爸的忽然心里舒坦了。尽管平时爱打扮成女孩子，但那毕竟是自己的儿子嘛。男人一边说一边忍不住哭了出来，然后弯腰向他们表达了谢意。那晚，大悟和社长在办公室共进晚餐。吃完炸鸡，他又拿出大提琴准备演奏。大悟提到他的情事，小时候被父亲逼学的。他爸爸以前开过咖啡馆，后来据妈妈说，他跟一位女服务员私奔了，现在可能早已经离世了。大悟回忆时，手上的动作一直没停。很快，一段优美的旋律从他手中慢慢流出。这天之后，社长开始让大悟单独负责那关，大悟也开始能自然应对各种意外。他渐渐理解了这份工作的深意，确保每位逝者都能体面的告别，让生者释怀，继续努力生活。这或许就是成为师傅的意义。这天，大悟回家发现门开着，他以为家里进贼，急忙冲进屋里，却见妻子正在厨房笑着擦盘子。大悟顿时有些手足无措，但妻子接下来的话却让他喜出望外。我们有宝宝了。大悟还没高兴呢，老婆就说有了孩子得认真过日子了。他催大悟赶紧找个稳定工作，不能让孩子将来被别人笑话。大悟正要解释，兜里的手机却突然响了。接完电话，他表情严肃，对妻子说澡堂的燕子阿姨去世了。等他们匆忙赶到时，
社长佐木已经在现场，大雾向社长点头致意，随后认真为燕子阿姨擦身、换衣、整理仪容。这是妻子首次见到他工作时的模样。轮番为燕子阿姨擦脸时，山下的眼泪没有流，虽然他的眼神充满悲伤，他的妻子和女儿却哭得撕心裂肺。到了妻子那一刻，他犹豫了下，然后认真地接过丈夫递来的湿毛巾，这标志着他接受了大雾这份火葬工作。火化当天，大雾再次见到那个烧火大叔，原来他是火葬场的专职火化员。他让宾客与燕子道别，然后缓缓走到棺木前，合上盖子，轻声地说了句后会有期。火化前在山脚遇到大叔，大叔想为母亲送行，他笑着点头表示同意。他说自己越在这工作，就越认为死亡是通向另一世界的门。作为守门人的他，每次都对通过那扇门的人家说道别时会叮嘱要小心。大叔按了开门键之后，随即一道闪亮的火光划过，一直在亲人面前装坚强。山下终于忍不住在这刻大声哭出来。回家前，大雾和妻子去了童年记忆中的河边，寻找许久，终于找到心仪的石头。他把石头轻放在妻子的掌心，跟他讲这是石头信。古时候没有文字，人们便用石头来表达情感，比如光滑的石头意味着快乐，粗糙的则是担心你。妻子笑问这故事哪来的，大雾说是爸爸告诉的。小时候爸爸每年会送他一块石头，但多年下来只得到过1块。他认为爸爸简直就是个大混蛋。一天，大雾突然得知父亲去世的噩耗，因发现遗物中有老家地址，这才找到了他这个儿子。大雾有点生气地说，这件事很突然，应该去找那个跟他私奔的女人。自己30年未见他，但电话另一头的妻子说他去查了下，大雾的父亲这些年都是孤独一人，遗体目前在当地雨血，明天将进行火化。在经过一番心理斗争后，大雾决定带妻子去见父亲。在他们即将出发时，佐木社长叫住了他。不久后，他们驱车到了目的地。当地渔民说，这个男人多年前来到了这里，虽然不多话，但工作很努力，没想到前2天突然倒下了。看到家人来接他，也就安心了。渔民走后，大雾才缓缓掀开覆盖在遗体上的布，望着父亲的面孔和他留下的少许遗物，他顿时感慨起来，人一生究竟追求什么？这时，火葬场的员工来了，打了个招呼就想把遗体带走。见到工作人员粗手粗脚，大雾立刻走上前阻止。他妻子急忙解释，自家丈夫是验尸官。他们将火葬场的人送走后，大雾将社长赠送的棺木抬来，亲手帮助父亲装进棺材。正当仪式进行到一半时，大雾奇怪地注意到父亲的手紧闭着，似乎手心藏有何物。他轻轻地打开了父亲的手，一块灰色的石头慢慢掉了出来。看到石头，大雾一愣，随后将石头交给旁边的妻子，然后继续整理父亲的遗容。就在这时，陈丰德记忆如潮水般涌向大雾。大雾回忆起自己当年练琴时父亲严肃的面孔，还有小河旁与父亲交换石头时父亲眼中温柔的笑容。记忆里那张原本模糊的父亲面庞，此刻也渐渐变得清晰。原来当初答应父亲每年送他石头的，竟是自己。泪水止不住地流下来。看到丈夫的肩膀不断抖动，妻子满是心疼。她伸手到大雾面前缓缓展开，告诉他如果父亲还在，定会选择和解。大雾小心地握住他的手，看着眼前的妻子和他威龙的小腹，困扰大雾已久的问题终于明了。人生究竟为何而活？大雾认为是为了守护。电影到此为止。人生的意义真是深远，珍惜现在的每一天，好好照顾周围的亲友，让自己快乐的生活。我认为这就是人生的全部意义。